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的7月31号。那么现在呢，已经是一个全民自媒体的时代。很多朋友呢，就是看到网上自媒体，经常会想我是不是能够讲得比他好？我是不是能够拍得比他好啊？就像什么呢？就像过去也就是卡拉 OK 唱歌，对吧？那个时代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每一个人都能在卡拉 OK 这样一个玩的地方呢，做一回这个歌星的瘾，对吧？那么现在这个时代也是的只是呢，很多朋友呢，就是他想做自媒体，他想做 TikTok， 他想做 YouTuber， 但是呢，他不知道应该去怎么开始，或者说应该用什么样的器材来开始很多人呢也会走一些弯路，包括我自己那么我呢，作为一个10多年以前我就是在这个行业是一个幕后的工作者那么今天我坐到前面，对吧？就是面对着录影机。那么在过去呢，我是在后面拍摄的所以呢，对于器材这一方面对于这个怎么样用最少的成本能够达到最好的效果这一方面呢，我有一定的经验。那么今天呢，我会在这个视频里面把这些东西呢都毫无保留的告诉你们，这样呢，你们就可以花最少的钱也不需要去看很多很复杂的东西你就可以知道怎么样去做视频、拍视频，好吧？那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呢，请你们关注我因为我后面会发一系列的，就是关于这方面的内容。首先呢，就是要做一个很好的博主YouTuber、TikTok， 你不仅仅是需要拍摄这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工作的流程我们首先说要创立主题，创立主题就像我今天我说我要做一个关于怎么讲摄影拍摄的题材，对吧？那你也可能讲明天要发生世界大战了，或者说哪里可以去500块钱，它的按摩是非常好的反正就是这个主题，一个是创意主题。创立完主题以后呢，你开始要为这个主题呢，你要寻找素材，对吧？寻找素材完以后呢，你开始就是要做分镜头分镜头呢，就是很简单，就是你一个视频里面就是哪一个镜头是拍什么的，哪一个镜头是拍什么的。那么如果是一个非常就是完整的工作流程呢，或者非常要求高的工作流程呢，那么是需要每一个镜头都要讲清楚这个镜头用什么样的一个镜头拍出什么样的东西那么我们这种就是自己一个人，对吧？因为我们都是个人玩家那么就不可能说有一个团队。那么我们呢，就是需要做大概的就行了就比如我今天这个视频里面前1分钟要讲什么，第2分钟讲什么，第3分钟讲什么做到这样就差不多了。然后呢，才是一个文字就是你要把你做的东西呢去做成就读的稿件那么我呢是没有做任何的稿件的这个也就是因为为什么我在这个视频当中，包括我其他的视频，我总会有停顿很多人也都是这样子的。因为大家都很懒嘛，觉得就是去做稿件还要花我很多的时间，对吧？尤其是一开始做这个YouTuber 什么也好就是很多人觉得我一开始做很多视频也不一定会取得任何的回报，对吧？别说钱了，就有可能看的人都很少。但是呢，就如果真的你很认真的想做一个频道，想做一个 YouTuber， 那么你还是应该就是要有这样的一个比较认真的工作的流程，这样呢就会让你的工作呢就以后变成一个非常清晰非常熟练的。当你熟练了以后，这件事情就会做得非常的自然，对吧？也会加快很多很多的速度，好吧？那么我们今天呢这个视频主要呢是讲就是用什么样的器材。那么在过去很多年呢，我们拍摄的时候呢，我们都是用相机当然更专业的，比如说去拍个 TVC 广告什么，那还用到更高级别专业的一些设备，摄影设备，对吧？那么像
自己做自媒体的时代，或者说拍一些小的几分钟里面的这种视频呢，很多时间呢我们就用一台相机。那么我手里这一台呢是索尼的 A7S2 那么它现在已经不是一台主流的拍摄视频的相机了。索尼的 A7S2 在摄像的领域就是这台相机虽然是相机，但它是诞生是用来拍视频的在那个领域里面呢，它是一个非常能打的一个选手那么我呢就由这台相机讲一讲使用相机拍摄注意重点来了，第一个我们讲的是使用相机拍摄。使用相机拍摄它的优势是什么它的缺点又是什么？首先呢，用相机拍摄，尤其是专门为摄像打造的相机，它的优点就是它的拍摄在光线暗的时候，尤其是在夜里，它能够取得的效果是其他的设备，比如手机或者说现在其他的一些移动的拍摄设备它是达不到的。就是说它在暗光的环境里面能够达到最好的拍摄效果，并且呢，就是它有很多镜头，对吧？当然，现在手机它在镜头方面，这几年像什么这种专业的高端的手机它也有很多镜头，从超广角一直到长焦，它都有了，对吧？但在过去是没有的这个也是手机为什么越来越和相机拉近了距离那么这个是相机的优点。那么相机的缺点是什么呢？这就很多了首先就是你如果要拍不同的焦段，你就是要买不同的镜头你需要买好几支镜头。那么这些镜头呢，就是要花很多钱然后呢还有体积，你如果出去拍，你要带一包的镜头这个也很重，对吧？而且就是越多的镜头，就意味着你损坏这些器材的概率也就越高我都不知道我为这些镜头操了多少心修了多少钱，这有时候一摔就是几百美金就没有了，还要花时间，还要来回去为这个事情去就是沟通什么的然后呢，它的续航就是电池也是非常的短暂的就是比起手机来讲，那么一个相机电池呢，往往你能拍到就是40分钟吧，已经算是非常好了就是你认真的去拍，对吧？而且在过去的相机呢，它还有一些问题比如说它不能连续拍摄超过15分钟，或者说不能连续拍摄超过30分钟过去会有这样的限制。这个限制呢，其实是相机公司它通过程序把它限制的他们只是为了卖一个更专业的拍摄的相机他们就会对这个相机进行一个限制。所以现在想想看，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恶心的那么拍摄时间限制电池不够用，那电池不够用意味着如果你需要更多的拍摄，你需要买更多块电池，对吧？这个无形当中又是加了很多钱，又是加了很多的时间。还有呢，就是当你拍摄移动的画面的时候，你需要买相机的稳定器那相机的稳定器是很大的像我手里这个是一个手机的稳定器它是很小的，相机的稳定器长得和这个差不多但是呢，它要大很多那意味着你还要很多的臂力就是你的体力要好。所以呢，相机在这个自己个人作为自媒体的时代呢，现在我是不用了除非就是非常怎么说，就是有坚定的意志的就是有很多人他就喜欢用相机去拍，对吧？这个是有的或者说呢，就是当我要去拍一些特定的主题，比
比如说今天晚上啊，我想去拍一个夜游啊，或者说夜景啊，那么我会去考虑用相机啊。那么还有一个没有讲的点，就是相机呢，啊，如果是你要用这个稳定器的话啊，你还需要不同的镜头，你要不同的去调整啊，就是装这个镜头的时候，你这个稳定器可能你要去把它给调整啊，这样的来回的调整，每次在你换一个镜头的时候，你都要花时间，这个时间往往熟练的话10分钟啊，所以这个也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啊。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手机。手机呢，就是我现在用的啊，现在也正在录制的，就是一个手机。那么手机呢，它为什么是最好的？我现在认为拍摄自媒体啊，做 YouTube 也好，做 TikTok 也好，就是说的选择啊。因为首先呢，就是现在的专业手机啊，它都有很多个镜头，对吧？就像我前面已经说了，从超广角啊到广角，然后到长焦啊，它都有很多个镜头，并且呢，这些镜头呢调整起来非常的方便啊，基本上你只要手滑一下就可以使用了。第二点呢，就是它的电池非常的耐用啊。那一个手机，比如说我现在使用的是 iPhone 15 Pro Max 啊，那这样的一个手机呢，基本上啊，如果我不停的去拍摄，那拍摄4个小时或者5个小时，就连续的拍摄是没有问题的，对吗？那么在拍摄的时间上面，它已经是相机的10倍啊。就我相机最起码我要有5块到6块电池，还要一边拍一边充，对吧？那这个手机就是它能够做到。第三点呢，就是这个手机呢，基本上拍完以后，你立刻可以从很大的一个显示屏当中呢，就得到信息，就能得到反馈啊，你就能够看啊，这个是很好的。像相机的话，你拍摄啊，就你基本上很多人还要拿一个外接的显示屏，对吧？因为相机它本身由于角度啊，或者说拍的时候啊，这个相机的显示很小，或者说它也就是对焦什么的啊，它需要调整，所以有时候很小的一个屏幕，你看不清楚到底有没有对到焦什么的啊，就需要买一个外接的显示屏，还要去监测它有没有那个对好焦，是吧？所以这个啊也是一个很复杂的。那么手机呢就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基本上你拍完啊，你就可以看这个屏幕大小呢也能够反映，对吧？所以这也是一个优点。第4个呢就是拍摄格式啊。那么相机的就是如果你要达到手机同时期手机啊就是一样的格式，比如说像现在啊4K 60帧，对吧？或者说4K 120帧啊，就你要达到这样的一个这个效果的，那这个相机往往要手机的价格3倍4倍啊，就更贵。还不包括镜头啊，只是就是这个相机本身的价格。但手机呢，就是你基本上能够以一个非常优惠的价钱啊，实在的价钱，你就能够买到这样的效果。因为其实这些就是慢镜头的效果，对吧？它并不是就是经常用得到的啊，就有很多人一生当中啊去拍，能有多少机会去用到呢，对吧？所以为了偶尔的使用啊，你平时可能80%、90%的机会你都用不到，但是你要花更多的钱，对吧？所以这个也是手机的优势啊。那么还有呢，就是手机只是一个非常轻的一个携带的啊，像如果要拍移动的画面，那只要买一个像这样移动的稳定器，对吧？你就可以很方便的去利用手机拍摄，并且呢，就是如果它拍完以后需要剪辑啊，需要上传视频，现在一个手机它都能够搞定啊。如果要相机拍摄，你还要把相机拍摄的内容转到电脑里面，再通过电脑去剪辑去上传，是吧？但是手机啊，你比如说 iPhone 这个 Pro 系列啊，就很方便了。它的手机芯片在剪辑方面啊，就剪辑简单的效果或者视频，都已经能够做到啊。这个是
过去难以想象的。过去我们用相机拍摄，都是一定要再买一台那个苹果的，就是 MacBook Pro 啊，就不然的话你没有办法去剪辑。就一般的这种以前那种 Windows 的那种笔记本啊，由于那个时候 Windows 的笔记本它在固态硬盘啊，或者说在这个显示屏啊上面，当时它是比不过苹果电脑的，所以那个时候就没有办法，你只能买 MacBook Pro 啊。MacBook Pro 你又要买配置高的啊，那这样的一个成本是非常高的，差不多又是一套摄影器材的价钱，对吧？但现在就很好的可以解决了啊，你不管在什么地方，你去拍摄，拍摄完以后，你就可以通过手机内置的软件啊去进行剪辑，像什么剪映像手机苹果自带的一些软件啊，对吧？都很方便的可以去剪辑，剪辑完以后你就可以上传。它的这种连续性啊，就是这种工作的流程，它节省了你很多的效率还有时间啊。那么最后呢，就是它的充电啊，它充电是非常快的。首先它的电很耐用啊，然后它的充电也是很方便，对吧？就你到任何的一个地方啊，你去买什么充电器啊，或者充电线啊，这个都是非常方便的啊。甚至就是充电宝，很简单的也能够帮你去充电。像这个过去啊，我们拿相机突然到一些地方啊，比如出差，电池没有了，掉了，或者说电池不见了，或者电池通过什么机场的时候被没收了，或者是那个储存卡因为相机还要插储存卡在里面现在有一些相机它有内置的一些储存，过去是没有的，都是你每一个相机要带很多储存卡。储存卡到了有些地方比如说你像现在在欧洲一些小镇，对吗？你都没有这些卖储存卡的地方这2年好一点，像小镇也能够有像 Amazon 或者什么一些大的电子这种商城可以送给你。那在过去都没有，过去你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很有可能你就要花好多倍的价钱，你才能去买到这些东西但相机完全不用考虑这个问题还有呢，就是维修，对吧？因为像我一直用的是苹果手机，所以呢，苹果手机在维修也是非常方便的就是你到全世界各大的城市，你只要买一个 Apple Care， 然后你去，不管是手机屏幕坏掉了，还是什么东西坏掉了，对吧？去维修，一个是你花很少的成本，第二个呢，它是相对来说是很快的时间那么像相机过去去维修来来回回这样的一个时间太久了真的是太久了。因为有的时候送过去修它还要就是需要有这样的东西要检测什么就再等你寄回来这2星期甚至1个月都是比较快的。那么手机讲完了我是推荐手机的。那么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再听一下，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是那种移动的拍摄设备是什么呢？比如说像这种大疆 Pocket， 对吗？那么大疆 Pocket 这种设备呢，就是它是你可以理解为一个小型的就是移动的这种相机拍摄设备因为手机呢，其实它是一个手机，对吗？就拍摄只是手机当中的一个功能。只不过苹果手机开始呢，它把这个拍摄的功能做得非常的强大，对吧？但是本质上它还是一个手机它是多方面的功能的。那么大疆这种移动的这种拍摄设备呢，它的优点是什么呢？首先呢，就是它的芯片就是它的拍摄的这个 CMOS。那么手机拍摄的 CMOS 呢，你比如说像苹果现在的 CMOS 呢，它是没有这个大疆这个 Pocket 的 CMOS 那么大的。相机的最大，对吗？相机的那个 CMOS 是36×24的，所以它能带来非常好的画质，对吧？那么在夜里面拍摄就会很好。那么手机呢，你像苹果的公司的呢，它是没有这么大的这个 CMOS 的那么大疆它这个移动的拍摄呢，它就是有这样大的 CMOS， 它是1英寸的
那么其他厂商呢，也有一些有1英寸的，对吧？比如说像小米那个什么13 Pro 啊，什么啊，还有一些别的公司，过去也有一些1英寸的 CMOS 的手机，但是呢，他们呢又在这种拍摄上面啊，就是它的软件程序啊什么做的没有苹果公司那么好，对吧？所以你虽然它有这个1英寸的，但是你拍照片还可以，拍视频就不行啊。那么这个大疆这个移动的拍摄设备呢，就是它的 CMOS 啊，它是很大，所以在理论上啊，它的画质在夜晚拍摄它是超过那个苹果手机的啊。那第二个功能呢，就是它非常小。苹果手机呢，就它的体积，对吧？它毕竟还是有这么大。然后如果要加上这样的一个移动的外接的这个东西啊，稳定器，那么它的体积呢是远超过那个大疆 Pocket。那么大疆 Pocket 呢，它口袋机，对吧？它大小差不多就只有这么大，就只有这么大啊。那么它上面就是有一个拍摄的设备。那么它的优点就是小，是吗？然后它小，画质也还不错啊。那么在拍摄当中呢，就比较灵活。我当时呢，就是也在考虑啊，我是要买一个 iPhone Pro Max 去拍摄，还是我要买一个大疆啊？因为这两个东西在欧洲价钱差的还是很远的。买一个大疆的 Pocket 啊，差不多只有500-600欧元啊。买一个 iPhone Pro Max。iPhone 15 Pro Max 啊，差不多要接近1000多欧元啊，就是它价格是差了接近有1倍，对吗？但是最后啊，我还是选择了 iPhone Pro Max 啊。我先说说为什么啊。首先呢，就是一样的，就是更多的时间，对吧？就我拍的视频，我用的都是固定的啊，固定的机位或者手拿一拿。这个苹果手机做到就是它的这种移动勉强你是可以用手去拍一拍的啊，这个是没问题的。就它不像过去啊，它没有防抖，你手稍微啊就是一拍就会很抖。但现在呢，就做的就基本上可以了啊，你只要抖动的不是过分啊，那就画质还是可以用一下啊。那么唯一呢，就是在移动的时候啊，需要买一个这样的稳定器啊。但是稳定器这个画面呢，我拍的并不是特别的多。第二点呢，就是手机呢，它有很多个焦段可以去选择，对吧？尤其是 iPhone 15 Pro Max 系列啊，就是 Max Pro Max 系列，15啊、16啊，它都加了那个长焦啊。那么在14 Pro Max 啊，它就没有这样的功能。那么像这个大疆的这个 Pocket 口袋机呢，它只有一个固定的一个焦段，它就是20的广角啊，它就没有别的焦段了。那样的那个焦段呢，其实你在移动的啊拍摄什么这种旅行啊，或者说街景啊，或者说啊你去看到很多，比如说旅行博主他去拍那个 room tour 啊，对吧？就是拍一个酒店里面啊这样的环境啊，拍啊，那个是非常实用的。并且呢，如果他比如说去拍那种街景啊，我就讲一个场景吧，比如说我去拍一个泰国的夜市啊，那么它体积很小，很方便，对吧？尤其你是如果泰国如果天气非常的热啊，你拿一个手机再拿一个稳定器啊，长时间其实也是有点累的，对吧？但是那个 Pocket 就比较小啊，我手里拿个半个小时啊是没有问题的，并且呢它很轻，对吧？所以也很小，它不会受人关注啊。那么你就这样拍，很多人也不会去看到啊。并且呢，就是它又是夜视啊，在夜里面它的感光的效果拍出来的画面比苹果手机啊可能要来得更好一点，对吧？我觉得那种场景就是大疆 Pocket 啊，它的就是绝对性的优势啊。但是呢，就对于我现在的情况来讲呢，我更多的是在白天拍摄啊，光线好的情况下拍摄，并且呢，拍摄移动的画面呢也没有那么多。如果实在要拍移动的画面呢，那么我就用这个稳定器也就行了啊。大家不要把手机加上稳定器和那个东西画成一个等号。其实手机加上稳定器是没有那个 Pocket 来的那么好的啊。为什么呢？因为你额外的要给手机稳定器又要充电，是吧？而且你还要开机，蓝牙连上去啊。就
大家要记住，在所有的拍摄当中啊，怎么样能够减少你的复杂的工作流程，减少一步就对你来讲是优势，明白吗？因为简单的说啊，就是你比如说你的生命有1万分钟啊，或者3万分钟，对吧？你每一次拍摄你减少1分钟，你想想看，你如果一直要拍，你拍10年，那你要减少多少时间，对吗？所以这个就是在节约你的时间，节约你的生命啊。那么还有的问题呢，就是什么呢？就是电池的问题啊，还有就是屏幕看得到看不到的问题啊。这2个问题呢，最终是让我选择就是苹果手机的啊，因为就经常的拍摄下来，你就会知道了啊。在拍摄视频当中，比如说我们拿个手机自拍，对吧？尤其像我这种没有写稿子的啊，或者说很多人他一开始拍，其实你会面临重复的拍摄啊。就比如说我讲一句话觉得不好，哎，我就关掉了，把它删掉，重新再拍，对吗？这个是很正常的。那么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面啊，再加上天气的问题，比如说这里很热，或者你要去很冷的地方拍了，电池其实消耗是很快的啊，就有可能你拍没有多久，像我过去用的是一台iPhone SE 啊，那个手机，那个拍摄呢是很小的，其实画质也没有特别差，也不错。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是个很小的机器，它电池不太耐用啊，往往就是像拍到现在啊，拍个20分钟，已经电池没有了，也不是说它就不能用了，它还是有。但可能只有10%几啊、20%几啊，你心里面就开始慌了，对吧？你说外接一个什么充电宝什么，那个你拍了以后，你手机在发烫，所以呢，就是电池的问题是很重要的啊。那么一般用 Pocket 去拍，那么它的这个电池啊，虽然可以买手柄啊，但它还是电池用的太少了啊。那么第2个原因呢，我用这个苹果手机去拍，对吧？现在我是能够看得到我自己在挥手啊，或者我看看我的表情啊，或者我看看后面的光线啊，我这个都很直观。但是用那个 Pocket， 它的屏幕很小啊，它的屏幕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屏幕，就你只能大概的看到啊，这个里面是什么样子的。你想看得很清晰什么的，那个是不行的，对吧？所以就是这2点啊，就最终以我现在的现实的情况啊，我就没有选择那个。但不得不说呢，那确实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移动的拍摄设备啊。等到就是我的空余的时间更多了，经常拍到旅行的题材，那么我会考虑再买一个那个啊，那个也是性价比还是不错的啊，就是专门去夜市拍一拍啊什么的啊。好吧，那我今天我不知道讲的大家觉得怎么样啊？喜欢的话大家可以关注，谢谢。